谢谢明哥哥的魔法书。
是草莓味道。都给彤彤吧，所有的火粮都给彤彤好不好？嗯，好不好吗？彤宝很想要看火粮，把火粮都给彤。还要火粮哦，
叔叔，记得看后台的消息哦。
再收好哥哥的魔法书。中肥的一本魔法书，谢谢哥哥，感谢哥哥。
左耳还是右耳？跟小花的魔法手。一样的呀，怎么会轻呢？左边吗？左边不轻吧？现在呢？现在呢？现在呢？好了吗？说声音轻，说有一边声音轻。哎，对不起，我靠，什么东西掉了？梳子。感谢帮这个哥的魔法手，这样的，这样有没有好一点？
什么？我这边听是有左右声道，而且是正常的。我听是正常的呀，我听的声道是正常的，左右声道没分开，不可能啊！左右声道没有分开吗？分开了，你的耳机有问题吧？左右声道没分开，分开了哦，正常的。OK， 他们自己的问题。哦，好的。OK OK， 吓死我了。
Thank you.
大半夜不睡觉在这里，也真是你父母的骄傲。你有什么资格来评判我父母骄不骄傲？你可以骂我，但是你不要扯到我父母好吗？谁骗你了？还骗人的！从小摔到大，你他妈都没给我刷过，他妈连牌子都没有，去你妈的！臭东西，没用的男人，99块钱，你像是个傻逼一样。
最美，这个是我们家婉宝的粉丝吗？还是黑粉？真给我们家婉宝丢脸啊！这个叫什么？千宝那个什么的，可以禁言了，有点恶心。太恶心了，给他禁个365吧。你哈哈，帮我禁一下言，那个千宝什么的。